我是嘟嘴，我是小鹿。今天我们要来做一个终极小实验，当跨年界大神棉花沙遇上史莱姆界的清洁小公举，会碰撞出什么样的火花呢？我代表清洁小公举，肯定能吞掉你，我的棉花沙肯定能化了你。别说废话了，赶紧听听吧。今天输的人要生吃八角，看谁能笑到最后。挺住我的，清洁娇小可爱，揭开脑壳。哇哦，水洞洞，好 Q 弹，就像果冻一样，好水嫩啊，软软糯糯。放进小鱼缸里，再来一块蓝色。搓一搓，好好玩呀，一点都不粘手呢。噔，看我的棉花沙，绵软又有拉伸性，摸起来就像棉花一样，可以任意拉伸，还不会掉渣哦。感觉就像在拉一块毛球口香糖一样。现在就是来揭晓答案的时候了，猜猜看到底会不会融化呢？刚放进去，还没有什么反应，没试着搅拌搅拌。哎，怎么没有融化的感觉啊？你输了吧，别急，再捏一会儿，说不定等一会儿就融化了。快看，清洁胶已经在慢慢融化咯。虽然这块棉花沙的反应有点慢，但是最终它还是融化了清洁胶。现在它已经化成一团浆糊了。我的棉花沙果然厉害呀、我的清洁胶